功阻止这场骗局。这是在高雄，一名36岁没有工作张姓女子日前透过线上网站想学英语绘画，但在填完个人资料之后，就接到自称是补习班的人员用4个不同的门号联络她，并要求她储值游戏点数来找补习费。正当这名女子信以为真，到超商准备要缴纳定金的时候，店员机警发现不对劲，赶快去报警。警方到场才成功保住这名女子的积蓄，也提醒民众网络诈骗的手法日新月异，一定要特别当心。以上是为您掌握情形，主播。周末到了，疫情趋缓，只要保持社交距离，就可以脱口罩爬山运动。再加上5倍券的发放哦，为南投各区观光景点带来了许多的人潮。溪头教育园区每天平日是涌入6000人次的旅客，假日更多了。周围的民宿业者也跟着受惠，假日住房率高达80%满。车辆排着长长的队伍，准备进入溪头教育园区。疫情趋缓后，山上不管平日或是假日都出现人潮。园区内每个人穿戴好爬山装备，走在步道上，人群一波一波。过去朱立伦是支持，不过习近平说9·2共识就是一国两制台湾方案，现在朱立伦是不是有变化了？到底有没有变化？是口误还是心误？心里的心，他自己要讲清楚。好，院长，谢谢。谢谢。杂草丛生的废弃公墓摇身一变成为了公园，这是在台中的乌日，当地第4公墓在20年前迁葬完成之后，一直荒废，没有人管理，民众都不敢靠近，而建设局也在去年动用将近3000万重新整建，移除杂草。种植了120棵树木，25000株植栽，让荒废的公墓变成了一座2公顷大，周围还有一大片稻田的美丽公园。从空拍角度看，一条长条形的公园被一望无际的翠绿稻田包围起来。公园内有树木、有草皮，还有各种体健设施。这是新落成有2公顷大的台中乌日稻田森林公园。很难想象，过去这里是杂草丛生的废弃公墓。